我什么都愿意，什么都愿意为你。谢谢，谢谢国伦老师，国伦老师，请您这个评，国伦兄好，国伦兄好，哎呀，你好，你好 ，Michael Jackson， 哇！黄国伦老师，哎，国伦兄好啊，这个各位，哎，有在鸟巢开过演唱会的，请站出来。没有，这台上只有一个啊。手借我。我要像老鹰一样的飞，又要像太阳一样的烈。我要坚持梦想，因为爱 ，because we love。哎，国伦兄，这个真的要请教一下哈，您是到目前为止在鸟巢开唱的唯一一位华人音乐圈幕后走到目前的音乐人，对，唯一的一个吧，也算是，因为其实歌坛有很多天王天后唱将，但是并不是每一个人都去了鸟巢，是，现在目前就去了五月天、汪峰，还有王力宏，就这几位。那接下来就是我了啊，对，所以真的非常厉害。这当年是我的一个梦，今年有一个因缘际会，我想为我老婆办一场音乐会，因为我老婆等我唱演唱会好多年了，然后我们就开始到处订场地，都没空，只有鸟巢。最后有一个朋友跟我讲说，还有一个地方有空，叫做鸟巢。在那一刻的时候，我跟我老婆说，我们要不要试试看？我老婆说，你疯了吗？但是他又说，我觉得乃馨的那个反应很正常啊。我陪你疯。从那一天开始，我们在短短几个月，我们订了鸟巢，然后一路千辛万苦，我们实现了5年前那个梦。国伦兄很让我们羡慕的一点是，有一个人可以陪他在人生当中一起达成梦想，一起来疯狂。那我们接下来的这个时间，让我们一起来欢迎寇乃馨，有请！耶！大家好，哇，今天很美哦，好美啊！台哥好 ，Hello， 乃馨好。你好，你好，你好，你好。哎呀，哇，这么客气了，哎呀，你每次这样都会卡到我的粉呢，握个手不行吗？没有看到你太激动了，我看到你太激动了，好惊喜哦！我们刚好被同一部车来的吧？你有病啊！好惊喜！是想要装惊讶。我跟你讲，第一个我教你们人生幸福之道，好，不要把老婆的出现当作理所当然。他所做的每一件事情都是惊喜啊！你来了，好惊讶哦！好，那当然，就是今天请乃馨来哈，我觉得就像国伦讲的一样，今天我们不仅要听国伦的好多的情歌，还要来分享最重要的，怎么样的学会和另一半的线。欢迎回来，这里是山东卫视超强音浪。今天来到我们现场做客的呢是黄国伦和他的幸福的另一半，我们的寇乃馨。好，那今天我们要讲一下，我要问一个问题。其实认识你们俩这么久，我都没有问过乃馨呢。你在认识国伦之前，你有听过他写的歌吗？当然有。他的哪首歌会特别打动你？我最喜欢的一首歌叫《真爱一生》啊，一样。我记得我是在一个出租车上听到的，我就觉得说啊，这首歌好暖呐。那时候我才念大学，然后我第一次听到这首歌，就觉得以后我结婚的时候就要听这首，就它给我一种想结婚的感觉，就特别温暖。所以你的意思是你听到这首歌想结婚，对，然后你就是万里寻觅以后找到这个作者，嫁给我。
是这样的故事吗？也不是这么说，不是因为我后来一直很纠结，我当时喜欢这首歌，我到底是想嫁给张信哲，还是想嫁给我的？这件事情我要搞清楚。嗯，如果张信哲也愿意的话，你会嫁给谁？你不要问我这个问题，我会对不起你。我会对不起你。我们用最短的时间剪了一个国伦到目前为止在歌坛征战的一个小短片，和大家一起来分享一下。在全世界都不挺我的时候，我最要感谢的一位，他拼却一切来挺我，他就是我的老婆寇乃馨。我的男人是一个像老鹰一样的男人，我的女人就是我老鹰上面的翅膀，所以鸟会飞呀。没有你的坚持，没有今天的鸟巢，我无以回报，我只能以身相许。你去吧。好用心哦，谢谢你们啊！这个是当时的一段表白哈，其实必须要来讲一段。我觉得，国伦哥，我认识他那么久啊，我很难想象他当着那么多人，其实可以讲刚才的那一番的话。平时私底下交流，我觉得国伦哥是把感情藏在里面的一个人。刚刚我看到那个瞬间，是我觉得真的就是真情流露。其实那一刻我是非常激动的，因为那时候一切都拼上，真的是把命拼了。然后那时候我就觉得我老婆非常的辛苦，因为她几乎没日没夜的在奔走一切的事情。我这样说，鸟巢如果有一些成功的话，乃馨占70%的功劳，真的。他怎么？哇！作为你们两个人的朋友，我一直都有关注在那段时间国伦的微博，你的微博。我看到你有一条微博，我印象很深刻。你拍一个照片，就是说你们能告诉我有多少观众入场了？那因为我这一次演唱会，我推行一个环保、爱心的演唱会，所以我们没有荧光棒，所以现场全部都是黑的。我想也好，这样就不知道有多少人了。但是蒙着眼睛就唱完了。但我唱到味道的时候，你知道吗？林海，我吓到了。观众们把手机的闪光灯点亮，现场满满的全部都是星光，都是手机的灯光。然后我那一刻我就差一点哭了。我在想说，我何德何能？现场有这么多人来支持我。我觉得那个场面非常值得今天通过我们超强音浪和各位来分享。来，我们来看一下。我闭上眼睛，天空变得透明。哇！就是这个。哇，你看鸟巢，这个很震撼，这个很震撼，真的好多人哦，真的好多。这是观众拍的，我岳母拍的，现场。你看这么多人，这我妈拍的。哇，全满满的人，看了都会哭啊，真的。这是最后一首歌。是梦想，我要实现梦想。哇，没有不可能，真的。太了不起了！王林看了感觉怎么样？我整个鸡皮疙瘩。其实我觉得好全身起鸡皮疙瘩，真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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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是觉得。就像你最后那一句哈，梦想的力量。我在准备鸟巢的时候，我就感觉说有很多年轻人想来，还有一些比较辛苦的人，他们可能买不起高额的票。所以有一天我跟我老婆商量说，老婆，我们推88块的梦想票好不好？88、188、288，创下鸟巢最便宜的票价。我希望大家看到这场演唱会的时候，你就会觉得。我也可以，而且我知道，其实这场演唱会呢，也充分证明国伦在圈中的好人缘，乃馨在圈中的好人缘。对，所以我们没有钱宣传，我们靠的就是明星朋友帮我们一起宣传。OK， 所以我们接下来的这个时间也做了一个集锦哈，我们来看一下有多少国伦老师的好朋友、乃馨的好朋友被他们梦想的力量感召，他们也一起送来的祝福，谢谢。来看一下。
我觉得这一定是愚人节传出来的消息，所以我第一反应就是不可能。一听说黄国伦老师要在鸟巢开演唱会了，我整个人吓死。你们知不知道鸟巢的那个人数有多少？可以容纳8万人。恭喜黄国伦老师要开演唱会了，而且是一个创举，要在鸟巢。如果你房子卖了办演唱会，那我们家的车库可以让你们睡3个月都没有问题。鸟巢多难控制，然后很花钱的，所以做完演唱会之后，我相信黄国伦现在比较缺钱。我们对那个国伦老师在鸟巢要开演唱会这个想法，觉得实在是太 crazy 了，不可思议。搬在哪儿开演唱会都能开成啊！我觉得肯定是有很多的朋友翘首期盼您的演唱会，期待着您用成绩来反击所有人的质疑。小哥在这里给你加油！我希望他这场演唱会鼓励很多人，觉得这世界上很多事情绝对不可能，但是只要你去做，一定会可能。加油！哦，我这一次是真的身体力行，拼却一切，去实验一个梦想能不能可能，但最后证明没有不可能。其实我在一开始定下鸟巢的时候，有一天我写歌常常有灵感嘛，然后我就拿一个吉他我就唱，怎么可能我能站在这里，怎么可能现场坐满了人。你知道我那时候都还不知道鸟巢会来几个人，搞不好没有人，可是我就写了这首歌，然后我写的时候我就哭了，然后我就说，如果那一天我可以站上去，真的有这么多人，我想跟这个世界说一句话，我不是了不起的人，我是一个疯子，但我相信全中国有几万个为梦想而疯狂的人会到鸟巢来支持。是，对哦。今天其实还有一位好朋友来，他没有出现在刚才的 VCR 里，可是我知道他自己花钱买了你的演唱会的票，哇！而且在你的演唱会结束之后，他还花钱挺你，帮你办了庆功宴，哇！对，来，我们也要来欢迎这一位哈，我们也很久没有见到他了，也是我们主持界当中一位非常有个性、很优秀的主持人，我们来欢迎乐嘉。OK， 乐嘉老师。哇！太夸张了！乐老师你来了，OK， 你怎么会来？太感人了吗？谢谢老师。好久不见，好久不见。哎呦！哇！嘿，大家好，乐嘉老师好。老师好。好。乐嘉跟国伦跟乃馨是什么时候认识的？演说家啊，我们有很深的渊源。我想渊源可深了。几年？4年以上。2014到现在，2014。而且乐老师呢是这一次最了解内幕的人。好，那我就要问一下乐嘉了。你知道国伦要挑战鸟巢的时候，你说实话，你有没有劝过他？说算了，哥们儿，不要了。我没有劝他。没有劝，没有劝，为什么？我说很好。因为原因很简单，因为我知道打击他也没有用，阻止不了。他既然已经决定过，好朋友，对，阻止不了，已经没有用了。他不是来跟我商量的，他来跟我讲的时候是知会，知道吗？知会，直接告诉你。对对对。基本上我找乐老师的时候，我就已经跟乐老师讲说，你有空来看我的演唱会吗？乐老师真的，我觉得他真的太够意思了。当天他不但飞过来。然后晚上还帮我办庆功宴，而且他现在还来，对，太够意思了。乐老师，我跟大家讲一下，你知道乐老师是一个非常重情重义的人，可是我这次才知道他有这么重情重义。你以前不知道吗？我以前知道，但我没有那么知道。那你知道我为什么要这么做吗？你为什么要这么做？那你先猜一下嘛，你先猜一下我为什么要这么做。首先，第一个，以我对你的了解哈，其实我一直以来，我对乐嘉的评价只有4个字，快意恩仇。哦，这是我对你的了解。
你看武侠书吗？没有，准不准？你觉得准不准？你看武侠书吗？啊，我那我对我对乐老师也是4个字的评价：绝顶聪明。无聊。乐嘉在现场看了这个整场演唱会之后，中间你有掉眼泪吗？我那天没有哭，我最受触动和震惊的，其实就是在唱到一半的时候，就是刚刚讲什么星星啊点起来的时候，味道荧光棒嘛，每个人把手机的这个闪光灯打开，点亮的时候，我坐在第6排，我回头一看的时候，我被吓到了。就那一幕看到的时候，因为来的人数之多，超过了我的想象。因为刚开场进场的时候，稀稀拉拉，那鸟巢特别大，很松散，你知道吗？其实我也在想，到底会怎么样？但那个灯出来的时候，我就知道今天全都成了。其实我希望大家能够借着这个演唱会，开始问自己：你有些梦想不敢做，试试看，没有那么难。现在我们必须要把舞台留给黄国伦一个人啊，因为只有鸟巢的朋友听过那一首黄国伦特意为那个演唱会写的《没有不可能》，而今天要通过我们的超强音浪，第一次把这首歌带给全国更多的观众朋友。来，国伦兄有请，谢谢，有请。怎么可能？我能站在这里，怎么可能？现场坐满了人，怎么可能？我是何德何能？怎么可能？美梦竟然成真。没有不可能，不是我天真，只要能相信，就会有奇迹。没有不可能，就算全世界都笑我疯又蠢，没有不可能。没有不可能，没有不可能，没有不可能，跟我唱好不好？没有不可能，没有不可能，没有不可能，信的人凡事都能，没有不可能，凡事都能。信的人凡事都能。我们今天国伦兄呢，除了唱《我愿意》开场之外呢，今天这首歌对于范晓萱来讲是他转型的一个很重要的作品。没错啊，那今天我们就来听听原创作者自己怎么来演绎这首歌。我们有请黄国伦老师为我们带来《眼泪》。青春若有一张不老的脸，唉，但愿它永远不被改变。许多梦想总编织太美，唉，却跟着迎接幻灭。爱上你是最快乐的事，却又换来最痛苦的悲，苦涩交错，爱的甜美，我怎样都学不会。哦，眼泪，眼泪都
我的体会，成长的滋味。哦，眼泪，忍住眼泪不让你看见。哦，我在改变孤单的感觉，你从不曾发现我笑中还有泪。哦，眼泪，眼泪流过无言的夜，心痛的滋味。哦，眼泪，擦干眼泪，忘掉一切曾有的眷恋。哦，眼泪是苦，眼泪是伤悲。哦，眼泪都是你。哦，眼泪是甜，眼泪是昨天。哦，眼泪不流泪。我们刚才跟国伦兄还有跟乃馨，我们一起聊了一下鸟巢的演唱会啊。那今天呢，乃馨偷偷准备了一个给你的礼物，你不知道，他真的是要让你开心。这个节目玩得很大哎，玩得很大，有乐嘉还有这个礼物，而且我告诉你，这是乃馨从来没有为你做过的事情。你绝对猜不到我做了什么。好，我们用摄像机忠实记录来看一下。今天我要做一件让黄国伦非常非常感动的事情。这件事情对我而言呢，史上超级无敌霹雳难，我保证黄国伦一定会感动到飙泪。我今天打算挑战自己做一件呢，我结婚8年来都没有干过的事儿。从结婚那天我就告诉黄国伦说呢，我是一个呢不会帮你剥虾壳，然后不会进厨房的女人，但是我可以帮你成大功立大业。他觉得好，但是问题是，结婚8年都没有下过厨这件事情，我觉得应该还是挺丢脸的。所以我今天呢，打算呢要拜师学艺，至少做出一道能吃菜。准备要上战场的感觉，对我来说，厨房真的是战场。你好，你好，那个老师好，我怎么称呼您啊？我姓李，叫我李大厨。李大师，李大厨，您好，您好。开了啊，热了，没事儿。老师热了，小心烫啊，你往后一点。我最怕这种。好，有香味了，有香味了。可以放洋葱。洋葱是这个。对。这个小心陷它，小心衣服。来吧，我来，老师，小心。我必须要自己完成它。我觉得这道菜肯定能吃的，都熟了呀。那你说要求也太低了，都熟了。好烫啊！好烫啊！很烫耶！没有人告诉我要用勺子吹一吹再尝啊，所以我差点把我的手煮熟了，对不对？多漂亮！哇，做的太好了。我告诉你，黄国伦，你真的不知道，原来我是一个隐藏的天才，好不好？这辈子黄国伦都不敢再看不起我的厨艺了。我真的曾经有把自己呢这个切出血来过，然后呢，我一直觉得会切到手，所以呢，我后来想到最好的方法就是呢，直接一只手，这种切法是肯定不会切到手的，对吧？好，老师你小心。我今天还是被烫到了一下，但我觉得成果是好的，老师很称赞我。意大利蔬菜汤完成，我人生的第一道 Caesar salad， 我人生的第一道意大利面，而且是白酒白酱蛤蜊面，超好吃。漂亮，漂亮，漂亮。我希望他待会儿人一定要说好吃，因为如果他说
不好吃的话呢，你这辈子都不要想再吃到我做的菜了。这是一种威胁。但如果说呢，他有鼓励表扬的话，我就会比较愿意做下一次嘛。所以黄国伦待会儿吃的时候的态度将决定他今生还能不能再吃到他老婆做的菜。今生一竿子已经戳到今生了啊！好。那个，但是我要先解释一下啊，因为乃馨做完呢，因为一直要瞒着你，所以整个的品相可能不像刚刚出炉的时候那么诱人啊。刚出炉的时候真的非常香，可是真的是满满的爱意。哇，这个是罗宋汤嘛，对不对？它是意大利蔬菜汤，白酒蛤蜊，白酒白酱蛤蜊面。哇，这个看起来好棒啊！香啊，好香啊，真的很香。我直接讲我的感觉好不好？不，你要吃。好吃，还没有吃，还没有吃。你能不能实在一点？你要实在一点。好吃，快！好，要先吃。你要尝一下。反正以前都熟的。我想都熟的，都熟的，这本来生的也能吃的。这很有蔬菜的味道，很有蔬菜的味道。能不能走心一点？蔬菜味道好鲜哦！看本来就是蔬菜。这是我吃过最好吃的沙拉了。充满了菜的味道。现在可以肯定，将来你一定吃得到乃馨做的沙拉了。对，沙拉，意大利蔬菜汤。老婆，这个有点咸。有点凉了，对不对？有点凉了。这是我吃过最好吃的。意大利蔬菜汤真的好好吃哦！来面，最关键的面了，最关键，意大利面用叉子吃，对。我喜欢吃意大利面，对，简单但不好做。对，的的确确。我跟你讲，这个酱是我调的，然后呢，这个蛤蜊也是我炒的，然后这整个都是我和的，特别好吃。哇，冷了是不是？看微表情，看微表情。哦，你说真的就好，不要夸张了。直接飙出来，直接飙出来，在这里，不准浪费，不准浪费的。你喷出来了啦！这个奶油太浓了，真的好浓郁那种扑鼻而来的奶油，而且它的面跟奶油的那种浓度刚刚好。这是我今天哦，到目前今天为止吃的最好吃的意大利菜。废话，你今天才吃这一餐。也对。导演本来呢跟我讲，说让他们彼此面对面来告白一下。但我自己是觉得，说实话，以我了解国伦兄，要他面对面的对乃馨告白，会笑场。是。那我可以对你告白。你做了菜又要对我告白，哇！也不是说告白了，但是我有一些话想跟他说。可以啊，可以啊。其实我们最近一次吵架应该是3天前，对吧？你还记得吧？其实并不算有完全和好，你忘记原因了，对不对？就是你在剪这个片子的时候，你不是在剪这个鸟巢的片子，自己剪，然后我不是想要给一些意见，然后你就各种觉得我烦吗？其实我特别受伤。我跟你讲，其实这是我结婚8年来最容易受伤的事情。我根本不在乎我花多少钱帮你办鸟巢，也不在乎我们家有多少栋房子，我更不在乎你好不好看，高不高，我甚至不在乎你会不会唱歌，会不会写歌。我只在乎一件事，就是你要快乐。你让我觉得你是一个我看过特别优秀但是特别不快乐的人。你让你很不快乐，我就会很不快乐。你有没有想过，办完了鸟巢之后，我花了这么多钱不重要，然后我很累也不重要，我打了这么多通电话也不重要，然后我
拜托很多人宣传这些都不重要，很重要的是，我希望说做完这件事情的时候，我们是非常快乐，然后你会觉得很酷，然后我们的感情会比以前更好。可是从做完鸟巢到今天，其实对我来说，我们并没有庆过功哎。就是你一直都会觉得说这个不好那个不好，然后还有很多可以做得更好。但是我只想跟你庆功啊！我只想跟你一起觉得很快乐，然后我其实并不要那种公开的表扬，但是你要告诉我说这件事情我做得很好，然后你也做得很好，然后我们可以把这件事情当成是我们人生中一个新的起点，然后我们就可以有很多做下一个不可能的事情，你懂不懂？林海让我讲一句话对他表白哈，老婆 ，I'm sorry， 委屈你了，我很快乐，因为我的人生有你。我的男人是一个像老鹰一样的男人。我的女人就是我老鹰上面的翅膀。我觉得人生真的很有意思哈，因为接下来也是我第一次看国伦和乃馨要一起唱一首歌给大家听。很多年以前，当寇乃馨还在读大学的时候，他在 taxi 里面听到了一首歌，他瞬间被这首歌所吸引，但是他那个时候并不知道写那个歌的男人是谁。然后到2017年的时候，他和这个男人一起站上了全中国最大的鸟巢的舞台。我自己的感觉是，人生没有太多的机会去挑战不可能，但是未来的人生实际上有很多的可能，而那种很多的可能，应该是真爱一生的人共同分享的。好，那我们接下来的时间就来听听看这一首啊，有着很奇妙的缘分的《真爱一生》。来，有请两位，有请。
想与你洗尽铅华梦，共度每一个黄昏，让空气之中充满真爱，爱天一色，情蜜长河。不管未来日子如何，悲伤